看第九题，他说掷一个公正的骰子120次，那么出现红点次数的期望值是多少？好，我们知道说哈，你那个掷一次哈，它出现红点的几率呢是1/3，因为六个面呢有两面是红点，也就是说你掷一次的话，它出现红点哈，它次数的期望值是1/3的。它现在的话哈，值了120次嘛，所以乘以120，这样的话呢，平均而言哈，它会出现40次。哦，就是直接这样讲哈，就是说，平均哈，我每值3次哈，会出现1次红点。它现在的话呢，值了120次，当然就是120哈除以3嘛，就乘以1/3啊。所以40次，哦，40次。